会长都没来，我们上当了。不是会长要开这个会啊？哎呀，都是那个狗头派员搞的鬼。你看这些带枪的，就是要我们捐钱的。我们走，走走走走。会还没开呢，你们哪儿也不能去。会长都没来，开什么会啊？你们是什么人呐？跑到我们这儿来？什么人啊？闭嘴！我告诉你们，你们的会长马上就快来了。 都在这儿给我老老实实待好了，让开！你们要干嘛？放开我！抓起来！这个是共党，我不是共党，你们胡闹！你们乱抓人！还有谁？啊？还有闹的吗？你？啊？你？还是你？放开我！放了他们！会长！会长！ 你主子呢？少成，终于来了。不好意思啊，我老在这儿等你，闲着没事儿，就到处瞎逛逛。这房子真大，里边曲径通幽啊。别装了，耍威风，冲我一个人来，跟别人没关系。严会长。 在你的商会里有几个共党分子，老实闹事儿，你就别替他们兜着了，啊！要照你这么说，不是几个共党分子，我们都是。既然你来了，我们先谈正事儿。今天可是你说的最后一天，我知道，不就是要钱吗？对，今天我不拿到那30万大洋，你的人一个都别想走。 也包括你，杨会长。嗯，是这样。我跟郑司令有一笔旧账，我欠了他30万块大洋，所以商会捐给郑司令的30万块大洋，我一个人出，跟在座的各位都没有关系。你一个人出。 好了，把我的人放了，把你的人带走。等等，少成，我做事喜欢先小人后君子。这张支票我要验证一下，没有问题，我绝不会在这儿多待一秒。但如果有问题的话，别如果了，快去验吧。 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了他们！妈的，一帮土匪！吓唬谁呀？你简直就是一群狗！你再说一遍，让我……你信不信我一枪崩了你？少爷，别拿枪指着我。没有人敢拿枪指着我。是，是没有人敢拿枪指着你。 可你没想到那是你亲弟弟吧？就算枪走火了，那也是你们兄弟俩的事儿。陈前锋，你是不是真的觉得你在这儿可以随便的撒野呀？啊！来人！特派员，就那么多人来干什么？莫非那张支票是假的？ 是不是假的？你不是派人去验了吗？验过了你就知道了。你要是敢耍我，我现在照样给你抓你。别吓唬我，把你们的枪放下，放下，少爷。 我本来就是来要钱的，不想和你斗气。讨钱也要有规矩。特派员，干什么？有没有问题？没问题。好，没问题很好。当然没问题，欠债还钱天经地义。
本来我是想亲自把这个支票送到郑司令府上的，如果你愿意，可以替我转给他。放心，我会替你亲手交给郑司令的。谢谢。司令，支票拿来了。这个王八蛋，故意而死。哎，这回还真给顶在墙上了，一点退路都没有了。陈建峰逼人太甚，那是他该做的。咱就不说了，最可恨的就是这个杨少成。这笔钱他拖了那么多年，他赖账，现在他还钱，这不是要老子命的吗？是，这个杨少成太可恨。哥来信了，林大哥有消息了。不是林大哥，组织上新派了一个领导，代号也叫表哥。林大哥呢？组织上已经确定林大哥牺牲了。工作，我们一定要继续下去。是，要继续下去。我能见一见你那位新表哥吗？这位表哥暂时不方便见你，但我们的事他都知道。他让我传话给你，让你别再去找叶梅了。为什么？这个人的政治态度很不明朗，而且现在又在敌特机关工作。你的目标是郑司令，而不是他外甥女，这一点你必须清楚。这是我们私事儿，那位表哥他管得着吗？少成哥，别生气了。这位表哥对你按照计划能与陈建峰周旋至今，感到很满意。这是他让我转交给你的信，看看。郑司令又病了。啊，是中风，特派员。那个，郑司令是突然发的病。真的？啊，别再跟我耍滑头了。不过是轻度的。是轻度中风，是时候，真是时候。我要不来，或者不让他出兵，他是不是病就好了？啊？哎呦，徐参谋长，那你能不能告诉我，你们到底什么时候能够出兵？哟，这我不知道啊。你不知道？啊？你不知道做什么参谋长？啊？这要看郑司令，特派员。哎，这样啊，可能要再等两天，到时候看情况。行了，动动脑子，找个别的借口。大战在即，什么毛病他都出来了。
我不管他真病还是假病，我现在就去他家把他从床上拖起来。徐参谋长，我要是知道你和他串谋，没有，特委，这我真的没有。你没有？没有啊。我就是向您来报告的，出了这么重大的变故，我必须向您报告啊。啊，那你是自己来的？郑司令让我，原来还是他把你。 你就是姓郑的一个传话筒，一个小跟班了，挂了一个参谋长的衔，原来什么都不是，对不对？好，他正韩昌跟我玩花招，我可以不跟你计较。但我现在想问问你，你是不是觉得党国快完了？不是啊。那你是不是只知道友山头，不知道有领袖啊？ 不是，那你是效忠领袖，还是效忠姓郑的混蛋？我效忠领袖，效忠领袖。许参谋长说的这个话，怎么那么没有底气啊？卑职誓死效忠领袖。再说一遍，卑职誓死效忠领袖。这就对了。 你的历史我很清楚，你当初偷偷的替日本人办事儿，我放了你一马。我图的就是你是个人才，好钢要用在刀刃上，眼下就是你要亮剑的好时候啊。特派员，卑职虽然一直在正汉昌的军中效力，但特派员对我有再造之恩，这个卑职绝不敢忘。很好，有你这句话。 我就放心了。司令，杨少成来了。他来干什么？他说来看看你，一个人来的。呸！哼，他这想害死我呀！我这病就是他害的，阳奉阴违的东西，还来找死！你告诉杨少成，他要不想死的话，赶快滚。是。 郑司令，病好些了吗？哎，你怎么进来了？总管，把你撵出去！哎，别，我今天找郑司令是有话要说，而且必须要说。哼哼哼，你又来耍老子是不是？你早不送钱，晚不送钱，偏偏在这个节骨眼上你来送钱，你是耍我呀？你想让我去送死？我当然知道，郑司令。 没有退路，可没有退路，不等于没有出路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那个钱，你先踏踏实实的收下，给弟兄们发些饷。我今天来，就是想……啊，他是我的人，你有话就说，有屁就放。好，那我就实话实说。 那30万大洋，不是我给的。钱不是你的？对，给钱的是我那边的朋友，钱来自那边。哪边？龙副官，你到外面守着，任何人不许进来。是。 你是共产党？不是，我是传话的。他们救过我的命，我也替他们办过事儿，承蒙他们的信任。今天我只是来传个话。你把叶司令的军火都偷偷的送给了他们，你立了那么大的功，他们没封你个官儿，许个愿？张司令。 别埋怨了，他们借用了叶司令的军火，现在把30万大洋给了你，算是两不相欠了。今天，他们托我带个话给你，想跟你交个朋友，怎么样？不怎么样。我跟那边不沾亲带故，不知根底呀。郑司令这就没实话实说了。
这几年，共产党川西特委通过各种渠道，多次的向你表示过友好，而郑司令也表达过相同的愿望，彼此相交不恶，有这事儿吧？那又怎么样？他妈的，共产党、国民党手里头都有硬头货，我哪边都得罪不起呀。是啊，郑司令，因为时机没到，友好只是说说而已。他们也知道，你更多的时候是要听命于蒋总裁，要为党国效忠，他们可以理解。但是现在，是到了必须要抉择的时候了。他们要我干什么？坚守城池，绝不出兵，稳住军心，稳住部队。等他们来的时候，他们一到，我就投降，是不是？不是投降，他们是要你起义。起义以后，你可以接着带兵。如果你觉得兵不好带，可以做别的，到地方当个副省长、省长。你说的不错，挺有诱惑力的。如果我要是不干呢，就要跟他们交手了呗。如果你跟他们交手了，再投降，那他们就会说你是战犯。战犯是要上军事法庭的，是要被判刑的。郑司令，你想让自己的下半辈子在牢里面跟蟑螂、臭虫、老鼠们为伍吗？扯淡！共产党想交你这个朋友，无非是不想让这个城市毁于战火，想让战争早点结束。老蒋上百万的嫡系都被打垮了，你这点兵算个屁！我们老百姓都盼着和平早点到来，你为什么就不能顺势而为呢？可我可什么？要是我哥们看你根本就没有选择的余地。现在共产党再给你一个机会，给你一条出路。我凭什么相信你说的话？当然，我说了不算。这有一封信，是共产党周副主席和刘伯承司令联名写给你的，自己看吧。现在相信我说的不是假的了吧？只要扛过这几天，一切都会好，不用怕。可是这几天我扛不过去，陈建锋一声令下，那边那个1280就会打进城来的。你说我不出兵，我怎么办？那是陈建锋在吹呢。据那边的情报，他们现在根本就没有足够的兵力来跟你全面开战。战荒土岭无非是想敲山震虎，然后就要调虎离山逼你出兵。如果你真怕了，那就中了陈建锋的计了。他们应该清楚，现在那边的先头部队正在往这边赶。要说怕，陈建锋比你更怕。特派员，你来了。司令的病怎么样？不见好啊。现在不太方便，请特派员改天再来。有什么不方便的？郑司令刚睡下，吃了药，不方便打扰。我有军国大事，睡了也要叫起来。特派员，司令有病，好不容易休息了，你要是这么硬闯进去，闹出点什么事儿来，小的担当不起啊。你胆子倒不小，军国大事你都敢阻拦？特派员，特派员，让开。司令。特派员他硬要进来，司令原来是在会客啊，我还以为你已经休息了。据说
司令生病，我看挺精神的啊。陈特派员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司令在家养病也没闲着，这半夜三更还在这儿忙于公务，真是很辛苦啊。哦，我是不是打扰二位了？没什么正事儿，我们闲聊。你有什么事儿？我就是想看看司令究竟得了什么病。剑锋虽不是医生，但要是帮司令把住了脉，我想司令的病很容易好。张司令，您好好休息。既然陈特派员跟你有要事相商，那我就告辞了。别急呀，好不容易碰到一块儿。杨会长也不是医生，不过也是来给司令看病的吧？你还真说对了，我就是给司令看病的。司令，照方吃药，一定药到病除啊！药到病除，灵。什么方子？祖传的方子。怎么了？你也有病？我有病没病，都轮不到杨会长你来治。祖传的方子？什么祖传的方子啊？祖传的嘛，肯定不能告诉你，我们家祖传的秘密。不说，那就别走出这个门吧。哎呦，这儿怎么成了陈特派员的家了？客走主人安，我只向郑司令辞行。龙副官，送客。是。走啊，走出这个门试试。少爷，别拿枪对着我，你这样会把你自己弄死的。好啊，看看是你先死还是我先死。少爷啊，放下。杨会长，既然走不了，那就坐下来聊聊。当着司令的面，咱们就打开天窗说亮话，啊？好啊，那就聊聊。你是不是想知道我跟郑司令说什么了？我告诉你，我在给他讲故事。狐假虎威这个成语你知道吗？就说原来啊，杨少成，什么乱七八糟的？龙副官，赶快送客。先别走。狐假虎。假的是共产党的威吧，郑司令，杨少成行为不轨，我怀疑。怀疑什么？怀疑我是共产党？我不早就告诉你了吗？我就是共产党。你不是怀疑郑司令也是共产党吧？哎，龙副官，赶快送客！不许走！陈剑锋，这是谁的家呀？啊，你在我的府上说了算，还是我说了算？来人！我看谁敢动！郑司令，这是你的府上，我不该胡来。可现在这不是私事，是公事，是公事，我就要秉公处理。没我的话，谁都不许走。公事，出去说去。小妹，你怎么来了？舅舅，出什么事了？这没你的事儿，你赶快走。你不是跟少成好长时间没见面了吗？你俩好好聊聊啊！我跟他没关系，我是来看舅舅的。四年前我们就已经没有关系了，他杀了秦毅，我恨他。对呀，四年前早就没有关系了。郑司令，你没有忘记四年前你许诺过我跟叶梅的婚事吧？虽然时过境迁了，但我还是记忆犹新。哦，原来四年前郑司令就把叶小姐许配给陈大专员了。那今天我要再次道歉了，很抱歉，四年前没有把你们的孩子留下。够了！别闹了，龙副官，把他们都给我赶出去！谁不走就割下颚！快走，我也不客气了。
杨少成说的是不是真的？怎么说？这一切都是真的。我们真的是有过孩子。我和你，再也不可能有我们。 那他会不会是共党的信使？我总觉得那30万大洋是他杨少成替共军收买郑汉章的。表面上看，他是被我们逼得没有办法，不得不拿出这笔钱，但实际上，他只不过是顺水推舟罢了。我有种预感，我们很可能上当了。30万就把郑汉章收买了。 按兵不动本来就是郑汉章的意思，这一点你总能看得出来吧？我就是不清楚他杨少成跟郑汉章到底在盘算什么事儿。你还是立刻恢复对杨少成的监视，看看他下一步究竟有什么动作。是。进来。特委，你找我？徐参谋长。 徐参谋长，我给你带来了一个好消息。啊，我给嫂夫人和贵千金搞到了2张去香港的机票，明天下午就走。你要回去，赶紧让他们收拾东西，把家里值钱的东西都带上，那样到了香港也可以置办宅子。回头我就让我的人送他们去机场。特派员，其实啊，不用这么麻烦啊，您就让他们跟着我就行。哎，徐参谋长。 少成哥，木兰来了。嗯，有什么情况吗？新表哥他想见你，有些话你们要当面说。好啊，什么时候见？他约了你明天中午在八林茶楼见。明天中午八林茶楼，他长什么样？我怎么知道是他呀？他胸口。 会带着一朵梅花，他会主动问你，现在几点了？我的表往上发条了，这么说就肯定是表哥。他带着梅花，就叫他梅先生好了。梅先生，杨少成今天终于出门了，我的人正盯着呢。 我是陈建峰。啊，徐参谋长，你说。
我知道了，怎么了？郑团长已经通知他的高级军官了，说共党派来行事，想和他交朋友。看他正在征求底下兄弟们的意见，看来这个老家伙是想率兵投降。他郑团长是蒋委员长棋局里的一枚重要的棋子。 如果这个棋子不按蒋委员长的布局走，就会影响大局。我们不能乱来，必须要等上峰的指示。报告。进来。郑局长来电，敦促郑汉昌立即出兵。 立即，我连郑汉昌愿不愿意出兵我都不知道。给郑局长发报，就说我们正在抓紧时间，采用一切手段催促郑汉昌立刻出兵。如有进展，随时汇报。是。 现在看来，他杨少成就是共党的联系人。你带上人去把他干掉。是。干掉他，才能切断郑汉昌和共党的联系。关键是要敲山震虎。记住，多带点兄弟，把少义也给我叫上，务必成功。 龙井来喽！进来，进来，进来，进来！这红门有这么好喝的茶。镇长，他一个人来，他是来接头的。给我盯死了。是。少义，没我的命令，不许进去王洞。 先生，请问几点了？你在问我吗？先生，请问你戴手表了吗？你的表没上发条吗？不好意思，我没戴手表。哦，12:30了。这都过了半个小时了，怎么回事？小梅，我在这儿。 他是在等接头人，刚才拿梅花的人，那不是接头的人。少义，以后这样，如果他们接上头了，我们就上。你可以杀了杨少成，但是共党头，我要活的。行行好，可以吧？可以，有点强了，可以，有点强，可以，可以。 接头了，站住！偷我钱包！我没偷，我没偷。站住！
只想抓到那个共党头，所以，所以你就把他放跑了。那我现在回去，见到杨少成，立刻把他干了。站住！错过了这次机会，再要杀他就没那么容易了。已经打草惊蛇，他杨少成不会就这么轻易露头的。 别管杨少成了，没时间了，他郑寒昌这个王八蛋还在给我装病，我自己来处理。有事吗？没什么事。 刚才在八零茶楼出了个事儿，陈建峰派行动队的人去刺杀杨少成。这事我知道，你还是很担心他吧？别紧张，他没事。有人向他通报了消息，他跑了，行动队的人没得手。陈建峰这会儿正在办公室骂人呢。 杨少成是共产党跟你舅舅的联络人，这已经是公开的秘密了，你应该知道吧？无双，我们别提这件事了。叶梅，咱俩共事这么多年了，一直是无话不说的。少成手下那么多炮哥兄弟，这次行动没得手，下次恐怕就难靠近他了。放心吧，我不是担心他，我是担心你，无双。 我当然知道你想说什么。你担心的事，我会注意的，有分寸。跟你说实话吧，我有个哥哥，亲哥哥，在北平副作义的手下当团长。北平和平起义之后，他就是解放军的团长了。他给我来信说，普通的国军士兵可以当俘虏，但我们这样的不行。我们现在是保密局情报人员，到时候。 只怕一切都晚了，你明白吗？我当然明白。是不是向重庆总部发密电，用的都是叶梅这部电台？系统密码升级了，我不太清楚。那你先出去一下。 叶梅，向国防部政局长发报。郑局长，最新情报，郑韩昌部与共党联系人取得联系，这都是真的。我刚知道这个情报，也感到非常的意外。叶梅。 我想知道，你对这件事怎么看？这不是真的，我舅舅跟共产党没有关系，一定是你们搞错了。我舅舅他只是需要一点点时间准备，我相信他会出兵的。我知道，你很为难，但在党国和庆庆之间，你必须要做出一个选择。叶梅，眼下时局紧张。 在这生死的关头，我们每天都在做出新的选择。我希望你能够站稳立场。我明白。好。电文，鉴于目前局势，我被迫实施位列行动计划，请予批准，程建峰。
什么是围猎行动？你到底要对我舅舅怎么样？我只是做我必须要做的事情。我刚才跟你说了，生死关头必须要站稳立场。按我说的往重庆发报。心似荒冢，埋。